分享收看客家养路考验明日一下年新闻。2020國際自由車環台公路大賽第3月20號來到7米一站美麗新綠隊站，第美濃客家文物館開幕，韓國大量寫書祈禱美濃府後正式開賽。客家委員會副主任委員范祖明希望透過野擺比賽，讓海較多嘅人認識台灣客家文化，每本世界看到客莊嘅美好人情味。范副主委表示，樂隊講嘅係分布高雄、屏東大特別嘅客家族群。野擺比賽對有隊嘅美濃客家文物館開始，歸路會經過前隊嘅嘗試同聯絡，中隊嘅竹田、左隊嘅家東同新比，先鋒隊嘅溫曼五橋水，以下來到後隊女僕嘅六隊客家文化議題，其中嘗試抗日紀念碑、竹田忠義祠、家東嘅小學貨房、溫曼五橋水、女僕田後宮，都係認識六隊客莊改好嘅地方。總長度121.4公里嘅美麗新綠隊站。本參加嘅選手做得看到六隊嘅體景風貌，感受南埔客莊四季好天時同好客嘅人情味。以上係客家養路考驗嘅報道。接下來要教大家今本日嘅明日一行年就係六隊，下禮拜日愛去六隊客莊留了，下禮拜日愛去六隊客莊留了，唔好會忙啊，下禮拜爭來了。